姜若琳、吴雨霏、张继聪、唐素琪等艺人今日一同出席了在香港尖沙咀和内道 K11 商场举行的品味春装时装展，并亲自走上 T 型台，完美诠释出一件件潮流服饰。为了演唱会的排练，长达两个月没有买过衣服的姜若琳，却在最近的一次疯狂购物中惊喜地发现自己又再度消瘦了一把，竟然可以穿得下比平时小一号的衣服。但减肥的成功并没有让她失去理智，反而打算来个乘胜追击，一路狂减到底。演唱会排练两个月以来我没有买衣服，因为每一天呢都是要排练嘛，所以都穿得很随意。但是呢我这两天就出动去狂购物，然后呢就试那些衣服呢，以前我是穿不到24的那个裤头，然后很贴的一条裤子，然后我现在穿到了，所以我不甘心我自己这样放纵下去，所以我决定今天开始呢我也要 keep fit， 然后也要做一些 training。说到这次的主题运动服饰，张继聪立刻表示自己全家都酷爱运动。上周末刚刚和一家人一起乘坐计程车出外吃饭，这件对普通家庭来说再平常不过的事情，却带给了这个明星家庭一项难得的奢侈享受。好像下个星期天我们在校外吃饭，吃午饭，那然后过了时间还有，就我们一家人就去乘这个计程车，很开心。那天也有很多家庭就是做这个很健康的活动，那我觉得很开心。那有时候我也会，基本上我常常带我儿子去做运动的，因为运动对小孩子来讲就更重要。